六之三原油会销售排行榜，首先我们现在进行产品的这个筛选。那我们从 A2 脱液选取到多少 G12， 选起来以后呢，再点选资料标签的这个筛选漏斗功能，点一下，点完以后，那每个上面都有漏斗，对，那点这个性别地方点一下，点完以后呢，同学看一下哦，我只想看到男生的，点一下取消，再点一下男生，就可以看到男生的。然后再点这个箭头，我只想看到女生的，把女生打勾，男生取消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呢，我只想看到玉米的，所以先记得哦，先把它全权展开来，再来针对品名的地方取消打勾玉米，再按确定，就会只出现玉米的一个选项啊。那一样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想换另外一个方式来筛选。好，我想看姓名里面有维的销售，比如李大维这边，余维林对不对？在姓名的地方点起来。那如果这边五个人，这个如果只有1000个人呢，你可以进行什么？在这个地方直接搜寻。好，再看一下哦，文字筛选包含维，就是他的名字里面只要有维的，公司不管有1000个、2000个人全部修出来，确定就可以进行。哦，这边李大为、余维林等等，就可以把它抓出来啊。那这个再请同学试试看，透过关键字筛选，我可以找到姓名的某一个字，所有的资料呈现方法。